为什么中国的光棍越来越多，结婚率迟迟上不去？今天讲一下婚恋市场上的底层逻辑啊。根据最新的国家统计局的数据报告显示，中国男性比女性多了3490万，而适婚年龄段的男性比女性多了1700多万，这就意味着多出了一个加拿大人口的数量啊。从数据上来讲，貌似是女人是不愁嫁的。我做过很多次的相亲调研，办过很多的相亲会啊，多的时候一场会能有几百个人参加。国内的婚恋市场男女光棍比例其实是严重失调的，尤其是一线城市，优质的单身男女的比例是2:8，也就是说优质女性的数量接近是优质男性的4倍。这里说的优质是指有一定的社会地位和经济价值的中产以上阶层。你会发现来相亲的单身女性啊，不管自身条件如何，基本都想要嫁给优质男人。什么是优质男人？有车有房有存款，工作体面，家庭城市户口，还要长得帅，情商高啊。甚至很多人到了那种执迷不悟的程度，20多岁我要找这样的，30多岁了我还是要找这样的，这就导致了优质男性在婚恋市场上供不应求，基本上一流入到婚恋市场就能秒没。你要是没点信息差呀，你压根连认识的机会都没有。而优质女性呢，供大于求，80%的女人就盯着那20%的男人，导致剩女越来越多，压根就嫁不出去。男女比例严重失调的最本质原因啊，是剩女的基本条件都不错，剩男基本条件都很差，互相看不上，压根就消化不了，这也加剧了男女对立的矛盾。在婚恋市场上，除了性别比例严重失调之外，这背后还存在着很多真实的社会矛盾啊。一是彩礼，男人结婚呢都要出彩礼，买车买房，这基本是成了相亲的门槛，甚至阶层越低的男光棍要付出更多。尤其在农村啊，彩礼已经成为了一种攀比的恶果，靠抬高彩礼价格才能娶得上媳妇儿。雄性竞争非常激烈，过年回村啊，几十个男人相一个女人，这听起来是很荒唐的一件事情，但却活生生的现实啊。这就侧面导致了条件差的男人压根儿就结不了婚，条件好的男人呢害怕结婚，怕的是离婚。于是男女对立，谈婚论嫁变成了讨价还价，各自争取各自的利益，婚姻失去了最原本的关系，情感结合变成了利益权衡，导致越来越多的人对婚姻产生了信任危机，大家已经不相信婚姻了。第二，女性在经济独立之后的全新择偶标准，越来越多的女人经济独立、思想独立，她们在择偶的时候，除了要求男性有车有房有稳定的收入之外，要找一个精神契合、有眼缘、有感觉的另一半。他们不再为柴米油盐而结婚，如果没有情感需求的满足的话，很多人是宁愿选择推迟婚姻，甚至是终身不婚。也就是说，男性除了具备一定的经济价值之外，你还要具备提供情绪价值的能力，情商高，会说话，会哄女孩子开心。光有钱你是不够的，女性对综合素质的要求是越来越高。尤其随着一些女性买车买房的比例逐年增加，她们不再依赖男性提供最基础的物质保障，开始跟男性来比经济价值，要求男方年收入高于自己，房子比自己大，父母家庭条件比自己家要好，这就导致了越来越多的男人压根儿娶不起，条件好的剩女也是越来越多。第三呢，雄竞和雌竞的压力越来越大，婚姻的攀比呢也是结婚率迟迟上不去的原因。闺蜜嫁得好，我就不能嫁得差。父母老一辈的言传身教，一定要找个有钱的，物质条件好的，情感的结合变成了利益至上的谈判。没钱长得丑的男人连上桌谈判的资本都没有，你综合条件好，自然可以打败其他的雄性竞争者。有时候相亲比拼的就是信息差和信息资源。你觉得你喜欢这个姑娘，愿意真心去对她，希望能感动她，但相亲往往的真相就是你能不能赢得芳心，看的是她能够遇到的单身男性里面，你是不是条件最好的那一个。所以以此发展下去，光棍只会越来越多，男女光棍比例失调这个问题解决不了，结婚率是不会大幅上升的。大家对于婚配的幸福指数的期待呢也会越来越低。政府也跟着出台了很多的政策啊，为什么迟是效果甚微啊？大家可以想一想，看待问题你要看待本质，归根结底还是要从底层出发，改变现状。未来养老产业真是一片蓝海啊！实在不行，我跟王八改个行吧，搞个抱团养老，或许这事儿能火呀。兄弟们，下班了啊！相亲我跟你们讲过很多遍，重点一定是筛选，选人很重要。娶错妻毁三代，给别人相亲这么多年啊，给你们几点建议。老阿姨今天有空啊，有些人坚决娶不得的。第一种呢是情绪不稳定的人，我之前很多期我都有讲过，两个人谈恋爱你能不能走得长久啊，真的是跟情绪有关系。婚姻当中鸡零狗碎的事情太多了，稍有一点事情就能炸毛，这3天2头的吵架，今天跟你谈结婚，明天就要跟你提分手，时间长了你自己都会觉得很累的。面对这段感情，小心翼翼，如履薄冰。兄弟们，真的再怎么爱也要放手，找个情绪稳定的人真的太重要了。遇事可以商量，和平相处，不会被感情内耗，不用动不动就看人脸色被发脾气。
不是说男人都喜欢在楼下的车里抽支烟才回家吗？哎，你要找个情绪不稳定的，我建议你得提前买个房车，这样能够在楼下待的时间能更长一点。第二呢，我觉得这点很重要啊，不要找很容易激发你极端情绪的人。前一段时间啊，我去劝架，有一对男女吵架，那女方说话很难听带刺啊，不依不饶，你怎么劝他就不听，直到这男方被逼急了，一气之下把手机摔了，把家具给砸了，变得歇斯底里的时候，他又站出来去指责你，你看你情绪不稳，有暴力倾向，以此又来指责你的不是。这种人日常相处嘴很毒的，逼不死你不算完。有的时候啊，人的情绪真的是被逼出来的。为求长命百岁啊，劝你是远离嘴毒的人。第三种啊，远离谎话连篇的人。这种人很恐怖啊，你不要去听什么善意的还是有意为之的。我接触这么多人，我始终都认为诚实的人才是最可靠的。前一天啊，我接了一个情感咨询，我都觉得很有意思啊。有一对男女朋友啊，两人异地，这男友给女友晚上打电话，他要么不接，要么在忙，要么没听见，要么手机静音等等啊。男士呢就不放心，就让他给发微信，发个实时定位。这姑娘很生气啊，上来就指责男方，哎，你不相信他。两人呢就为此大吵一架。第二天这男友考虑一下啊，想去道个歉，就去找他，发现他没在家里。这姑娘呢就打电话说啊，自己开车去了外地，男友要打视频，女友挂了，说自己车被撞了要忙。哎呀，这男友担心他呢，又去找他，他又很烦，去指责男士不要多管闲事，又说车撞的不厉害，一会儿就能开了。总之各种谎话连篇，你听了都很搞笑啊。这种爱说谎的人，他们会不受控制的撒谎，总是给自己找各种借口。他什么事情都可以找借口啊，哪怕是那些实际上不需要借口的事情，他们编瞎话的能力啊，永远都比你问的要快。他们总是会指责别人，反正错永远都不会是他们的。他们会把更多的时间花在解释自己的行为是如何合理上，而不会做出很多实际性的改进。哪怕谎言当时被撞破，他们也不会表现出一丝一毫的后悔或者羞耻。这种人啊，娶回去你身边得配个元芳哎。第四种呢，不会解决矛盾的人。你们记住啊，一段关系能不能进入到婚姻，不是看你们多幸福的时候，而是看你们有多糟糕的时候，一定是看你们是否具备化解矛盾的能力。婚姻它不是1年2年，而是几十年。你会发现幸福的人他都是一样的，他们遇到矛盾会冷静处理，沟通解决，而不幸福的婚姻啊，遇到矛盾不会听对方说什么的，一味啊只会考虑自己的感受，说着很多消极的话，伤及你的自尊。当你去尝试让你们之间的沟通变得有效一些的时候，要么被对方冷处理，要么战争升级。这个时候你必须马上道歉和谅解，如果不这样做，矛盾只会越来越激烈。所以啊，为什么不要让你们闪婚？多了解一下两人的相处模式，看看和对方吵架的时候，对方处理问题的方式方法，这个很重要，可以决定你能不能跟这个人走一辈子，以及能够走多远。第五种呢，生活当中经常跟你谈钱的人，你要谨慎啊。我认识一个女孩子，月薪3000啊，化妆品都是几千的，那时尚衣服都没有低于下千，包包都是上万的，她所有的东西都是从她的追求者里面那里要来的。所以你要会看人，朋友圈里经常晒着名媛生活的，自己却是拿着月薪3000的人，这种要不得。和你接触的过程当中，谈钱会让他开心，没钱就撂脸子的也撂不得。捞女太多，注意防渣。没确认关系啊，不要太主动给人家送很多东西。遇到礼尚往来的姑娘，一定要好好珍惜。哎呀，我唠着天黑了。总之呢，鞋合不合适脚知道，不要闪婚，多相处一段时间，去看看这段关系。如果它让你莫名的感到焦虑和恐慌，甚至心累，那这段感情要不得。宝子们，散会。今儿一大早啊，接了个活，挺要命啊。今天这个故事你们一定要听完，我头回遇到这么匪夷所思的事情。大家拿来当判官，到底谁有理？有一姑娘今年32岁，大专学历啊，在北京某酒店工作了7、8年，现在做领班。男方比这姑娘小2岁，30岁。某985大学硕士毕业，北京户口，老北京人，薪资税后30多万一年。父母啊是事业单位退休的，北京有房2套，这条件很好吧？5年前啊，这男士刚参加工作的时候，两个人在一次聚会上认识啊。那个时候人姑娘不到30岁，哎呀，男士颜控啊，一眼就喜欢上她了。为了追这姑娘呀，各种礼物送不停，还给这姑娘主动付房租，各种示好。这姑娘呢本身呢也有点喜欢这个男士，再加上人男士北京人嘛，有北京房，心里啊也很满意，所以很快两人确认了关系，并且同居了。这平常啊，这女方的衣食住行，男方都全部负责，节假日等等也是红包礼物不断。就这么谈了2年多，人家姑娘快30了，家里就催着结婚呢，于是啊就提出带男士见家长，男方也同意了，想着也要结婚嘛。这两人就去了女方家里。我先说一下这个女方父母条件啊，河北下面一个村镇上的常年务工，有个姐姐和弟弟。见面当天啊，女方父母的态度直接让男士寒了心啊。
话里话外表示女儿很宝贝，娶回家要珍惜。这珍惜的点是结婚要把房子给女儿加名字，而且出30万的彩礼不陪嫁。男士当场就尬住了，说北京房子是父母买的，自己没权利加名，而且北京这边也不兴彩礼，给30万家里肯定不同意啊。女方父母一听啊，不太愿意啊，30万这都是我们这边最低的。就这么第一次见面非常不愉快，回来之后这姑娘就哭闹啊，话里话外希望男方能够听父母的，这父母不容易啊，养自己20多年了，自己都出嫁，以后啊肯定是陪伴不了他们了，要多补偿一下。男方呢也是想着呀要结婚嘛，回去跟父母沟通，父母一听就来气，本来对这段感情就不同意，觉得女方你学历低，家庭条件也一般，现在你还贪心，那就更不同意了呀。男士也给兄弟说了，兄弟也劝分啊，哎呀，你看你的条件也不差，什么样的找不到啊，你对他那么好还不知道感恩，还要求这么多，你今天答应他娶了呀，就结了婚以后家庭指不定还要你付出多少的。男士听完就心生怨气啊，毕竟付出了这2年多了啊，暗暗做了个报复计划。你不是贪心吗？好，我全部都答应你，但是我要拖着你，到最后我也不会娶你。回去啊，这男士态度立马是360度大转弯啊，房子可以加名，彩礼涨价给你38万，而且还不用你陪嫁，婚宴两家都大摆宴席。女方听了肯定很开心啊，但男方呢就表示啊，现在不能结婚，工作还不稳定，想趁着年轻啊多拼一把。其次这房子加名是大事啊，父母的意思啊，才谈1年嘛，感情不太稳定，等稳定之后再加。姑娘听了呢，也答应了。两人呢就这么拖拖拉拉又谈了3年多。这期间呀，女方就催婚，男方是各种理由往后拖，直到上个月，两人又因为女方着急结婚吵了一架，男士就提了分手，理由是啊没有感情了，不喜欢了。顺带还提了一下，家里给介绍了一位海归女硕士，26岁高知家庭，人家是不要彩礼不要车房。女方懵了，特别生气，骂男方是渣男负心汉，谈了5年了，自己都32岁了，青春也没有了。男方说，我的青春不是青春吗？当初我想娶你，你是怎么对我的？女方要青春补偿费，男方不给，说这几年自己也付出了很多啊。俩人就这么闹了整整2个多月，现在已经分开了。女方不甘心给我打电话呀，要挽留男士。哎呀，我听完我去 CPU 给我干烧脑了。我做婚恋行业啊，满打满算有10年了。我想给正在找对象或者正在谈恋爱的伙伴们讲，选择人生另一半，你一定要选一个人品好的人结合，而且这必须是双向的，就是你想找人品好的前提，你必须也得是这种人。很多人根本就不懂什么叫人品好啊，单纯的就以为，哎，我想要什么你满足我，那就是人品好。我想要个包你给我买嘛，我想要房子加名你就给我加嘛，这叫人品好吗？不是，这只能说对方愿意为你付出，这叫做价值输出。真正人品好是你对他好，他能够回馈你的好。你想要对方给你30万彩礼，那你就要日常关心照顾对方起居，温柔贤惠，或者是给一些陪嫁等等，付出自身的价值去交换你想要的，这是你人品好。而对方也愿意回馈给你同等你想要的价值，这是他人品好。你一上来彩礼30万不陪嫁，房子要加名，你想想你有没有付出啊？如果没有，那就是你人品不好。而对方白嫖你几年感情，最后也没有付出你想要的，那是他人品不好。我们换个版本啊，如果当初这姑娘聪明一点，知道自己价值不高嘛，找北京人北京房很难的，那就主动关心男士，给他提供情绪价值，平常发工资给男士多花，多主动关心陪伴，要10万彩礼，趁着年轻早点结婚嘛。这个男孩子也会很珍惜你，回家说服父母娶你，两人顺利结婚，生下一个孩子，家庭温馨幸福，然后要求男士房子加名等等。或许这个版本啊，才是人品双向奔赴的结果。婚姻那是一辈子的事情，你想想几十年呀，选人看人真的很重要，这步棋走错了，你真的往后步不错。宝，散会。